看到了，就是我们重症患者比较最重的一个，也是我们的特级护理病重护理的病人，这是我们的一个传送窗口。如果病人有饮食窗口，我们这个传送窗口的一个紫外线也是24小时开放的，也是达到一个消毒的目的。这是我们两个护士了，进病房之后呢，每个班要保持病房的一个清洁。他叫陆娟，他是陆娟，旁边的那个叫马俊帅。我们为了便于识别，就说，然后你看我在他用中性笔给他写上他的名字。他们里面呢穿着隔离服，外面呢穿着全密闭防护的防护服。由于这个密不透气，对于病人来说，负压病房的温度呢大概在27摄氏度左右。27摄氏度左右，病人是舒服的，但是对于我们的医护工作者来说呢，非常的闷热，而且要进行大量的这种护理工作，所以说进去没一会儿呢就已经大汗淋漓，他的这个木屐上呢已经沾满了汗水蒸腾出来的汗液。同时我们这个病房里的电视都是有线的，病人可以看电视，可以读一些报纸，跟着病人需求我们可以提供。有电视呢，他也可以了解外面的情况，对，可以。